近日，著名演员宋丹丹的儿子巴图在自己的社交媒体上晒出一段与妻子王波谷的甜蜜视频，夫妻两人的社交日常也是引起网友热议。在巴图晒出的视频中，他身穿短袖短裤，掀开被子直接躺上床，手自然而然地环抱住躺在身旁的妻子。不仅如此，巴图还睡到妻子的枕头上，两人相拥而眠，满脸的幸福甜蜜。视频后半段则是画风突变，巴图在睡着之后开始打起了呼噜，而本来紧紧相拥的两个人也早已经是各睡一边。巴图睡得四仰八叉，占据了大部分空间，妻子就一个人蜷缩在床脚边上，画面一度令人发笑。众所周知，巴图作为宋丹丹与英达的儿子，一直以来都备受关注。巴图结婚以来就把自己的生活重心转移到家庭上。虽然巴图一家对孩子保护得很好，但早前曾有网友拍到宋丹丹和巴图一家人带着孩子逛街的画面。照片中，宋丹丹时不时地逗弄孙子，眉眼间满满的慈爱，尽享天伦之乐。巴图一直以来也非常低调，对宋丹丹孝顺懂事。如今一家人已经美满，也祝愿这一大家人未来的日子越来越好，细水长流。